休息、啊。你要去打那个烂肉子，然后跟你一起砍那个肉子，有个烂的。小易，你知道吗？我今天35个小时只有睡30分钟 ，OK 啦，可以，还行。现在已经好像一集不好像一集不止35个小时了，35个小时是7点多的时候，然后再加4个小时，39个小时。一路打到早上啊，准备要上班了，先撤，收一收就去骑车去上班了。也不算中毒吧，反正就我记得这附近是不是有就继续打、啊欸。我们今天还有人说他不打完不睡觉，那个是拿铁。Moss 他连续开台了24小时啊，也人生成就的。那我要去拿咖啡等一下。天啊，是李佑哥秒进来，好久不见，好点了吗？好点了，好点了，可以抓了。等你闪光弹，你要抓起来是打死剥取他，看你会不会掉钢爪。抓，你要抓。哎、欸，有道理哎、欸，不要。好，那打死。我捕获报酬才2个，捕获报酬22%。直接夯死他！大第一集，哇，是 Kiwi、啊、被大第一集，真龙，有人谁歪了？要问理由要不要加加？但是他需要吗？他不需要我。嗯。哦，有了，有挂，可以播。先剪亮的，那边亮的太多了。等一下你亮就剪到5个有没有？哎呀呀！钢爪一。好，钢爪一。破零。没有，我只有一个钢爪。破皮，哇，啊，没关系啊，反正我减一而已。天草要帮我改一下，我们包厢名叫做实况中，目前满人，这样吗？好，来加加大家的机会啦！搜寻，哎呀，报酬哎，所以报酬一个钢轴都没有，而且总共才一个、两、三、四。六七，我只有7个素材。本来，天哪，我有很多素材，如果打死的话，到时候就太，我有太多了。来了，就是神什么神侠吗？那是侠吗？那个是念侠吗？玄音刚刚这个不是。这个不是，忘记叫什么哪一个？你说谁煮了？你说烧麦吗？麦麦吗？好像不是烧麦，猫是细胞那边的贴图。啊哈，细胞哦，实况中吗？对，帮我改一下实况中。感谢艾德的救团。完了，我觉得这是回光返照，我觉得是病毒的回光返照，不是我的回光返照。完了，什么时光中？啊，没有，天才要帮我们改一下 DC 群那个频道名称。哦。我发现昨天我们不是有解那个海阔鱼头和那个对啊。
或者是直接送到你的箱子里面去。哦，直接送到箱子哦。对，他直接送到箱子。艾德，好久不见。等一下，那我要接吗？还是你们都打完了？四星？我还没啊，四星，我连打都没打。四星差一个，我四星差一个。我四星跟拿铁，我说你们打了就没打了，完全没动。OK OK， 那打一只，接着再打一只吃槟榔的龙。那我们就开始了。最近的。好 Q 弹，还要晃。完了，李欧哥不见了，李欧哥就这样不见了。你们要打火龙？小龙还是啊？你们接了？打火龙。啊！我要先帮他拍张照。到送水，我要换喝水。我要把火，我要帮火龙拍照，有任务。我是单纯想要把那个全部的魔物拍过一轮。他们拍他们被抓的样子就好了。没有，我要拍他们生龙活虎的样子，就是没有任何被破坏的样子。所以等一下我要第一个冲出去。我的数量强化之术。啊，对，我还要来发开台通知。你还没加那个机器人吗？No。你应该没有时间加。机器人，哎，我看一下，还没。对啊，还没发，还没加。你那个椅子，我现在在看。看。但是它好。好的，我现在正在做啊，我是在做，我跟你讲一下。它是2000多，对不对？对。觉得。今天要打萨诺斯吗？萨诺斯打完了不是吗？打完了不是吗？天草是那个时间不在，我猜。可能吧，天草那时候应该不在，那时候打的都是凌晨。天草可能不在。对，小爱爱的。那时候我们是几点打的？就不是凌晨3点多吧。三四点那个时候吧。三四点的时候，我觉得。特别累的那个时候。需要撑过去的那个時候。啊，对。那个腐腐消，那个水龙光厂的腐腐消也有一个窝可以清哦。你刚刚就团，什么地方的腐腐消？水龙光厂。它两边都可以清吗？两边都可以清。边是分开的。哦，真的假的？对，分开的。我也是。你可以去清一下。按一下，我才发现，是分开的。我有看到艾德刚刚纠缠啊，我有说，我应该有说吧？你好像没有，我只有听到两个纠缠。感谢纠缠，好，那就是我刚刚的声音没有出来。你要吃？你有吃饭吗？我吃了。有。那个常常跟我，常常跟我要忘记的那位。我不是吃了吗？我刚刚不是说有吗？
没有，问一下。啊，那个听说多位会有徽章，那个白色的腐竹胶，味道满，味道满会有徽章，会有成就。哎呀，我今天是声音又要消失了。还好吧，目前听还好。那就出发吧。有声音，好啦，有声音就好了。什么东西？黑石龙好大只哦！怀念贯通贯他的快乐时光，以前都拿那个重弩蹲射你知道现在重弩蹲射这一代重弩蹲射有过热过热的东西，对，有过热。才不能一直蹲射了，你还是拿青弩当魂斗罗就好了。哦，我要去帮火龙拍照。我就去晃晃，哈哈，晃晃。对呀、啊，火龙哦，好，对。对，它只是只火龙而已，应该不至于到太强。等一下。爸。我现在说话都不敢说的很完，很绝对，你知道吗？你怕立 flag 是吧？对，因为对，立 flag 成功率真的很高。你的发起率很高，我知道，今天几乎百分之百，也没有到百分之百啊，最近低了不少。我说近几乎啊，我没有说全部啊，我没有说很肯定啊，我说近几乎百分之百。这种有些人鱼我，居然。老板娘在哪里？我看到老板娘。哎、欸，哦，有看到了，我跑去咬蚊子了。咬蚊子，它那它是很咸呢、欸。这个气氛，怎么了？发生什么事？没事，我有在追着 VTuber 开台。哦，去搜一下，我要看。我说的是男生，没有关系，没有关系。谁说男生就不能看的？哎，哎，哎，我不知道哦。你这个刻板印象哦，男生也可以看。这个不行哦，对不对？这样不行哦。哎呀，狗狗安安，小黑，你刚刚玩的也是破晓吗？还是你玩的是世界？想滴滴是吗？想，但因为是英文，所以我可能没办法，就是真的同时并进。丢个王子比我比较快，丢王子私信我比较快。你知道我这样会很可怕，就是我要思考一下我现在讲的到底是什么语言。你知道会被同化吗？被谁同化？被我们同化？不是啊，就是我看英文的东西，有的时候如果我看得很认真，然后你突然打断我，我会用英文回你。那就回啊。我不要。哦哦，差点被送走，快！差点被送走哎、欸！我真的被送走了。这个 flag 立得很准，拔这个棋拔得又快。我说想滴滴是吧？哎呀，被送走了。然后大家是以为今天还有香香可以看吗？今天没有哦，那直到我有新的衣服才会有香香。我们就只有一天而已，新衣服都是一天香香而已。No 香香，我们就期待啊！谁倒了？谁倒了？一二三，火龙，当然是火龙啊！我来了，我来了，我来了，我快到了，我快到了！起来啊！不，怎么让他起来了？要压着他，不是？大第一集千死。原来我刚才 flag 已经成立了吗？可是我讲的非常非常不可能。我的天，我的天！哎，天草，天草，你不是有你也有 SB 吧？你有 SB 吧？你有 Sunbreak 吧？哎呦，痛痛痛痛痛！我尾巴会甩到我。嗯，喷雨
这好长哦，快喝水。谁要喝水？我喝了，我喝了，我喝了。哦，好。我现在对喝水很敏感，谁要喝水？我要喝水吗？谁要喝水？啊？哈哈。我们在锤飞嘞。看。哎哎哎，这只好大哦！啊、哦，它好大哦！天啊，等等。哦，槟榔龙，槟榔，槟榔出来了，槟榔出来了。槟榔。好贵贵。还要打槟榔去丢火龙了吗？可以超哎、欸。我这样对得起火火牙和蛇翼吗？对得起来吗？啊，你这样对得起火？是对不起艾草。他的婆是艾草，哈哈哈哈哈。嘿，可是我怎么被轰下来？快点撞他！我要骑，我要骑槟榔，快！撞了，撞了，撞了！哎、欸，撞到了！有啦，有啦！来了，我来了，来了，来了，来了 ！OK，OK，OK、OK, OK, OK。被切了。我觉得刚地图蛮靠，帅，他大招好帅，哦哦哦哦，我的天，我的天，天草觉得Sunbreak 贵贵，没买，那你要等之后特价吗？他应该之后会有特价吧？会啊，特价再入手。跑了。那我可以趁现在，我怎么不是槟榔龙的后路？因为我刚才超着火龙去打槟榔。啊，小狗龙不要闹！是谁家的猫？也穿的跟我家的猫猫一样。我家的猫。哦，超可爱。是很可爱那一套，你是说 DLC 的那一套吗？费龙，哦，就是猫咪穿起来的效果很好。我今天才把它领养出来的猫咪，可是认识的大家几乎都买了，都没关系。小象他们应该还没买啊，哦、小象他们之前说，因为他们说要在观望，上去把它夹下。雷系，雷系。是你把它摔下来，还是我把它摔下来？是你吗？好，那就我了。我刚用那个。那你要不要负责？啊？你要不要负责？你把它从空中打下来，你要负责。猫咪抽到什么？有人抽到吉隆枪了。我的要我的猫，我的猫，我的猫。所以我的猫不是这个技能。哦，水啦，水啦！欸，这边好像是地形陷阱吧？好，木方要当孤单猎人没有啊？就一起玩啊，之后就可以一起玩。雅姬也有啊。麻了麻了麻了！西部蟾蜍正被魔域血已经吸在目标身上。哦。蟾蜍吸在那些蟾蜍都吸在他身上。那画面看起来好奇怪。我脑中突然浮现一个很怪的画面。哦，九四八可以打蟾蜍，教官说打蟾蜍，扎屁股在尾巴上面一只。打蟾蜍就可以让魔物倒地。他可以抓了，可以抓，可以抓，抓了，可以抓了。陷阱提供。哦，好，捕获球。一勾球，抓起来，可以哦，在这边 CG 好久，碰超久的，都要把它轰下一次啊，然后那个青蛙麻痹，然后就吉隆枪捅啊，还有吉隆枪捅啊，
没敲到。有那个动作没敲到，有声音啊。没有枪，没有枪，枪的不是我，枪的不是你吗？哎，枪的不是我。谁昨天劝天草买？哎、买完了，小夏他们买完了，我也拿到火龙的红玉了。哎呀，两颗红玉啊！啊，两颗胆丹是两颗。四颗胆丹，我这边有。感谢八板鸭，应该是他结识了。八板鸭我捡的，所以你们要给我什么？我什么都没有。为什么？哎、欸，不好说。我可以给你一个掌声鼓励啦。他给我了三个钢翼跟一个尾巴。Hello， 不知道有没有听到掌声鼓励，但我拍完了没了。Hello。是不是哪里怪怪的？大奖！哎、欸，我进动画抽到了大奖！哎、欸，再转什么？再继续转。了解しました。两颗金球。ミオレネ、大丈夫ですか？然后再来是炮虎吧。好，等一下，我昏倒，我要打暴君。等等等，我在看动画。你们在看动画？怎么那么快？因为我昨天已经打完炮虎了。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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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昏迷。哇，哑巴。这是什么？有点像是什么吸血鬼的那种症候群吗？那个吧。哦，他好像他刚刚一直捂着肚子，我在想是跟他肚子。那火龙的装备是哦，火龙攻击七耶，好恶，好恶心哦。啊，套装吗？整套攻击七，破坏王三，超新二，耳塞五，风压三，好恶心哦！好恶心的火龙耳压，超新五，跟什么？超新三，超新三，耳压五，耳塞五啦，然后风压三，这只有超新不是满的，其他都是满的。耳塞五哎，攻击七，破坏王三，超新二，耳塞五，风压三，哦，好恶心哦！我、oh、干！我要做这个，这个加锤子好猛哦、喔！哎、欸，耳塞锤，而且他光腰部就风压三的，一个腰部就风压三。感谢天草的那个分享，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这个大头被洗掉吧！我、oh、干！我想做这个，我会多打几张火龙，火龙的天灵，有延寿的魄灵。飞蜘蛛的哦，飞蜘蛛跟外挂我觉得还不错看的，飞蜘蛛好看。他的胸我还是他的胸甲我比较喜欢之前那一套，可是他的这一次新出来的腿可以跟之前的打起来，就很好看了。就是这样，他要回去找杨言问东西就是了。哦，他会给你一些大连续狩猎。哎、欸，我是不是没有发开台通知？是我白痴。我已经开台快半小时了。所以开台已经打完一只龙了，我们已经屠掉一只火龙了，然后你都看完动画了，没错啦。他看完那段 CG 了，然后现在突然说啊，我忘了发开台通知，白痴啊！好在不是忘记按下开台键。哎、欸，嗯，哎、欸，有可能曾经干过这种事情。嗯，是敢干过这种事情。哎，拿出来讲，就代表说自己做过。曾经蠢过。现在是几点啊？00:18。到过这里吗？哪里？哪里？地这里啊，这个感觉以后会有用。这里可以走超出去。来，徐徐消给我旁边。好、哦，那里有去过啊。可是那边最顶没办法再出去了，那边有屏障挡着。其实
就以后不知道会是什么材质的东西。是妈妈，妈妈说要买的话要等破晓一起买特价。你可以先一个特价先买一个，然后另外一个特价再买另外一个。他可以先过崛起啊。对啊，你可以先过崛起啊，然后之后再买破晓就可以接上去了，不用一次从崛起冲到破晓，然后崛起反正没什么体验到，虽然他也没什么好体验。是这样讲没有错，这样讲好像没有错。相同使用困难吗？是莎莎四二四说欢迎回来，嗯，欢迎回来。这可以网暴者。我发现我今天就只吃了两餐，我跟学姐一样，吃了两个玉饭团，两个玉饭团，两杯咖啡。哎、欸，喝完每次喝完拿铁都很想睡觉，到底为什么？啊，问拿铁，你要问拿铁了，为什么每次我喝完拿铁都会想睡觉？问题啊，好，这是个好问题。百思不得其解。拿铁叔叔，倒是我喝完那种像什么蛮牛啊，还是 Monster 那种饮料，就会想睡觉。拿铁那么可爱，为什么要喝拿铁？拿铁这么可爱，为什么要喝拿铁？你知道，就很像是我常说为什么要吃青苔一样，还是很要吃啊？绿化道都有人吃了，开玩笑。绿化道都有人吃。等一下，我问一下。莫方说对崛起很抗拒，东西太少了，相冲没有很吸引力。但你前面你还是要先破啊，所以你可以买它，然后你就是为了等破晓。可以先养精蓄锐，存钱等破晓。没错，贴在里面，先存下大笔大笔的钱，大笔大笔的生活点。没错，各种票券。没有错，然后我后来发现神龙村的那个武器商人那超坑钱的。我准备了400万来这边，就已经打算好了，一件装备要20万，结果强化下去8000块。然后在神龙村呢，一件要20万，莫名其妙。我要在楼下。你要打谁啊？泡芙。啊，所以原来我只是病毒数量降低到还已经不会传染人，但不代表我的疫情结束了啊。OK， 所以代表什么呢？代表你是要好好休息，代表我还是要一直喝清管药。嗯，差不多。但你摇下半血，好猛哦 ！KD 哥说啥呢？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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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谁再来讲清楚啊？你要多讲讲，我才知道要不要加入啊！感觉 DLC 也都很大只哎、欸。对啊，体型感觉也直接变大。哦，等一下，有人跑了。来了。哦。今天要开到结局啊！我们不是都说要结局了吗？对啊。倒了倒了。小坏坏想去哪？全雷打打下去好像会死人。哦，继续打爆他，打爆他。啊！可是全结局好像 NRS， 加 NRS 而已。安娜，我们不要做多余的事情，专心推进游戏。我已经在昨天，不对，今天早上把装备做好了。小坏坏想去哪里？没有啊，没有，我没有想去哪里，我没有想去哪里呀、啊。哎呀，可是我跟拿铁的没有装备做好、啊。我没有哦，我还不是最终套吧。我也不是最终，我只是做出一个攻击系的套装。哦，过来撞墙！不要闹！他尾巴，他尾巴，耶！尾巴，尾巴！我记得他的衣服很好看。
不确定选位置好不好啊？选位置还不错，头还不错。啊！倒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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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倒了，又倒了。怎么可以这样呢？倒了又倒，倒了又倒。哈哈。因为不想让他站起来，他会跳来跳去的，好麻烦。呀！哦哦哦哦！哎，怎么是你抽到的呢？我知道，因为那个时候我刚好后撤步。还可以再撞一次，好吗？在哪里？哎呦！再撞！再撞！哎呀！就打尾巴了，又倒。今天是不结局不睡觉，我们今天要结局。哈哈哈。那有什么问题？来呀！啊天！哦，我没有，没事没事。我有保险，我有保险，我有保险。我没有追血量，我刚打到现在我没有追血量。太开心了是吧？看来我明天还能看到血气开着。对啊，莎莎可以帮我挂着。王明抽奖哦，今天你的猫抽奖哦，抽到什么？巨型回力镖。啊，没什么力量。哇、哦，好滑好滑。我的头怎么秃成这样啊？好可怜啊！是我吗？我们要改一下标题，今天叫做没结局不睡觉。哦，这样也是可以啊。哦，对，说到改标题，我要改掉了标题。我把没电，刚好。大家一起改啊！没结局不睡觉。没结局不睡觉。好。啊，我要改哦。我改好了吧？大家再帮我看一下标题有没有改到。改好，改好，改好，我看到。赞赞赞！好，然后我这边要。#相信谁？相信 CA， 相信拿铁。对，七月二号，已经七月二号喽。就这样了，直播。不要相信我，相信拿铁。相信拿铁，我相信拿铁。没有，我已经打完了，你们全部都被相信了。哦不！相信尤里，相信拿铁。没有，我已经打好了，你们全部都被相信了。你想跑？只相信奶子，奶子也是假的，你还相信奶子？不是，我看蛮多都是假的。七七七，笑死！那个看看就知道了，是真是假，蛮好辨认的。拜托，我见识过多少的奶子，我可是试奶之人呢。哎呀，你怎么越奶无数的发言？越奶无数发言比较好学。嘿嘿嘿，你知道我学画画最好笑的是我最会画的东西叫什么吗？奶子，好像挺正常的啦。快快快撒粉！快撒粉！快撒粉！哎呀，我放在他下巴上面。哎，哎，我靠，放大招！喂喂喂喂喂！啊，没有拍到。啊啊！痛痛痛痛！所有人都被甩出去，就我那个时候没事。
莎莎说只能相信男生的奶子应该是真的了吧。五九五九，为什么这伤害变那么高？要倒地，倒地伤害变高。倒地伤害变高，算环境陷阱就对了。对，开大。Oops。啊！等一下，很烫哦。我的妈！快吹，快吹地质！吹！可以可以可以。哎，好了好了好了。哇、哦！怎么又开大招？开、哦、两次大招哎、欸！哎，好像给我歪了。哦，还有滚火火火火掉，这是这是滚的是，这是火主这很滚哎、欸！我觉得这只人好滚哎、欸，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 这一代的滚火好好滚哦、喔，随便滚的、欸，真的是随便滚的、欸。我没有回信，我真是随便滚呢、欸。哎、欸，啊，没有，因为你没有耳塞啊。不是、啊，我没有耳塞啊。啊，他可以抓了。猫猫有帮你们吹，我的猫有帮你们吹强化、啊。可是有人捂着耳朵、啊。只有捂一只耳朵而已啊。还是要滚啊！他不是全，他不是全耳塞啊。我滑到我没办法放陷阱，追不到他。有个火啊！滑滑滑滑爆！不是你等我打一打嘛，打更多素材，好吗？啊，怎么还有另外一只麻在这边？发生什么事？那打他，揍他！哦，无人的纸张，啊，还有一个亮的在哪里？有没有看到？刚打他两下呢，海阔鱼桶。哎呦，好亮哦！还有一个水域，两个天灵啊！我什么？看来换我发威了吗？是今天吧、啊？只有一个水域，我目标一个水域，咒域是谁的？捕获一个天灵，咒域是谁的？怎么会有千狗兽吧？千狗兽啊！千狗兽直接被我的猫偷了一颗蛋，好可怜！哇，直接被挖走哎、欸！直接阉割哎！他只是被送，他只是送个麻痹陷阱，然后就被偷蛋了。够哎、欸，好可怜。对啊，啊、哦，可怜的天狗，好可怜的天狗啊！直接被偷走一颗蛋哎、欸，偷走一颗吗？哎、欸，我这边是一颗兽玉啊。舔狗兽，看动画就是舔狗兽是哪来的？哦，姐姐你怎么倒了？自己自己。啊，那个他那个啊，他的腹部是被那个银角龙打到的地方吗？我先去厕所，然后顺便装热水。尾巴的那个是传说。那个巴赫里真的是哦，我很想揍他。很欠揍啊。女生比先从哦，共生关系。可是你有没有想过，黑石龙还有狂龙化，他们可能还没把他和黑石龙联想在一起吧？没有啊，黑石龙也不是，黑石龙是他自己身上的武器，我记得是他自己身上的武器，还有他鳞片，不过那是他的小，那是他的鳞粉，也是 对，是他的鳞粉，也可以说他的小。毕竟他是用那东西繁殖的，那个奇妙的繁殖逻辑，但他很奇怪，说是钻入尸体里面，然后慢慢
幼体，也不知道到底是多幼。他们都说黑石龙是幼体，他看起来就不像幼体啊。应该说魔物会，就是他们会从那个魔物的体内破体而出，就是在魔物体内长大之后，长到一定程度之后破体而出，然后成为那个黑石龙。那、啊、我就很好奇，他破体而出的时候是什么形态、啊？也不知道，应该就是黑，他就是黑石龙破体而出，然后之后再演变成那个。所以要说是幼体嘛，那个磷粉大概是受精卵吧。然后你就把魔物想象成是子宫，被寄生的魔物想象成是子宫，黑石龙是婴儿这样子，大概可以这样子去思考。哦，我找到完美狗狗了，完了。量强化，资源优先，贯通远程，状态异常。感谢莫方挂台。谁有在追正义的算法吗？我有看，但他让我很生气。我要去追什么？正义的算法那一部啊，就是在讲律师的生活那一部。哦，你之前讲的那一部。哦，你之前有讲过。就是他让我很生气。还有，我们去找杨言讲话。他有拍出我们日常会遇到很烦的事情，但是他没有让大家对我们更好一点的那种概念，就是他没有在教导教育观众们说，就是大家的难处点在什么。他们刚才讨论射箭问题，你太晚回来了。啥啊？我们有讨论到什么东西吗？啊啊，我不知道你们讨论了什么吗？我们讨论，我们在讨论黑石龙的灵粉。对，我们只是在讨论黑石龙的灵粉嘞。哎、欸，等一下，为什么村庄的音乐变得这么的 rock， 变得电影？那是拿铁的。拿铁的。哦。那我说，怎么都变得这么的？氪金的力量。多少？氪金的力量。氪金的力量啦，傻眼。好像是两百多块，我记得。想吃早安，早安，早安。钢器刃斩，有钢器刃斩。木方刚刚还在，要说要找你呢。灵机之行。公主大人在神火村里过得很好，请务必尝尝公主大人所。裂虫滑空是什么？我在裂虫滑空。聚集会所找他，所以艾草真的是也是某一个公主，王国公主，应该不算。钢器刃斩是换飞踢的。啊、对，那飞梯也不用了、啊，我不需要飞梯了，我真的没在用。我是不好说，但我昨天真的跟人家在聊关于早泄这件事情，很快这件事情是一件，昨天才真的很认真在讨论过关于什么叫医生定义的早泄。不好说，看一下。太刀，重疾刃药，盾牌重疾。我们片手是什么鬼？看不懂。超人的红带。我看一下。直接解成就。等一下，我去训练场。刃药又是什么东西？三分钟内吧，三分钟内。是开伊，开伊安。我去需要修炼长看一下。我等下要去修炼长看一下。
我至今看不懂这回转攻击跟回转攻击蓄力到底差在哪里。哦，这个好像很好看啊！等一下，小可以换什么？哦，变成是平面的。感觉要露出，这样吧，这样看起来是好看的。这你要是干嘛？紧急任务。你们休息之后，我单独打夜行，我啥都还没放，就按准备就去，直接被打爆。我的天哪！我觉得打白龙夜行是一件很累的事。刚想起特殊刃要涂抹在剑上，并以盾牌摩擦剑身顶，要稍发挥其攻击。为什么会胆怯？哦，那是什么刃药啊？对啊，特效很帅。嗯，哼哼，换了一套，塔防不像塔防。也有晕眩了，哦，哎，狩猎底的那个、啊、那个神力强化，对啊，他把锤子插在地板上转呢、欸，你看，而且他可以冲到头哎、欸，他高的地方有冒特效出来。每一下都有两下、欸。Okay. 啊啊啊啊啊 OK OK， 我把他头叫下来，我把他头叫下来，下来了，敲下来。天哪、啊，这是什么东东？锤子，不愧是青牛子。它可以无缝接。好可爱啊！可是第二下伤害不是很高，但是多一个蓄力的那个。哎、欸，这个是什么？超能盾啊？对啊，你把我的宠粉拿走了。烧杀，其实跟天杀有关吧。好可爱啊！其实我家的尾巴也很蓬啊，但是那个蓬就不太一样。哦，嗯，这个长长地板进那个，哦，你好，我是苍山天山。好，我任务接好了。好的，欸、现在过去。那什么东西？叫做爆炸，爆炸会有一个，哇，一个奇怪的声音。它是之前的龙风力成功那个。好，我先跟他交谈。他长大吗？那只小白应该不会，他就一直那么小只，然后一直吃。聪明的药师，这哪里看起来像药师？你要跟我说他是电竞选手，我还比较相信。高明的电竞选手，
没打过电龙，请问电龙有什么特别需要注意的地方吗？电龙有什么需要特别注意的地方吗？它的放电很延迟，然后它的放电是它放电异常延迟。然后你看它头如果开始举高高，你就要开始跑了。啊，飞在空中的时候呢，也要开始跑了。它头举高高的时候，它那个举高真的是很延迟，它那个往下挥的那招非常的延迟。对， okay， 而且它在挥下去之前，它都可以转方向。它会瞄准它。我觉得最难躲的是那个地板上的电球，它会分叉这样一出去，它是会往左右45度这样分叉出去，好扯哦。对，然后三个电球，然后是左边跟右边两个是左右，中间好像直接出去。我去喂个猫头鹰，击球那个吗？我要怎么喂？因为喂久了之后，我会有个东西也可以拿。真的假的？成就，每场任务一次吗？还是可以？不知道，反正有空就喂一下嘛。这就把爱心喂满就对了。我至少喂了十场有吧？应该喂了十几场有。哎 ，Miki 怎么了？怎么点点点？大爱心，爱心超大。电龙。KD 哥明天换了 KD 哥休两天，要来飙车，飙起来！等大家准备好再出发。我想炮虎的刀，炮虎的刀，炮虎的刀，这么的中二，这么中二的名字吗？玉环绝刀，更中二了。那个 Miki， 我跟你说。他原来是胡刀，胡刀无云照明月，现在变成月环绝刀。那、啊、炮符的技能是什么？体术五。炮符。要做的话，我可能会做外观而已吧。那个头。往白闪。他会吸那个头不错，很外观的头。好像我跟莫斯就一直在这边喂，一直喂。就是战前的。你等一下，你头上的是什么？海阔鱼吗？海阔鱼头啊，有染过颜色就是了。海阔鱼头吗？外观嘛，记得。然后他就直接箱子装上去就好，他已经在你外观箱里面。哎、欸。直接送你外观的。海阔鱼头长什么样子？哦，还蛮可爱的耶，海阔鱼头。你可以顶着一只海扣鱼在那边跑，双翼风飘龙两只打死错只，我也是发生过这种事情的，我也是打死了。没有，它是外观，它是外观，它就是你直接调整外观装备就可以了。还有浮浮消的外观，我有浮浮消的，可是我没有。为什么我没办法顶哦？哈哈，要解哪一个任务啊？海阔鱼这个的海阔鱼的外观吗？那个是要跟那个对话。海帮主阔鱼子。对对对。哦，去那个寒冷群岛那里拍，对不对？是那一只会叫的那只吗？对对对。我也一起了，我也一起了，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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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起吗？来来来，我也要一起。它会短哟、哦。我可以给你们看个东西，就是刚刚我跟那个奶绿糖他们在那边玩，然后我们后来就是拍了一张。照片，我们后来拍了好几张照片，我把那个照片，照放大看才好看，远远的看看不出来，这要静静的看才看得出来。而且它会端耶，它会端耶，等一下，端，而且它是很弹的那一种东西，布丁的那种肌肉。啊，对啊，吃饭了吗？打完我先去拍照，拍完那个还可以投资。打玉火就可以了，玉火那场就可以拍了。进场就有什么就可以拍了。进场就有机会遇到，没错，就有机会遇到。玉火不是 NR3 的吗？出发。玉火龙 NR3 掉 NR3 的，进场就可以拍了。我们刚刚在那边玩拍照，然后就有到什么浮浮消战队，需要投吗？那个对，然后我们每个人穿一样的衣服，就不一样颜色。我在那边拍战队照，
火龙。小屁们上！哦，上一代是蓝树龙，这一代换主火龙了。哈哈哈！打。可怜的足够了，可怜啊！哦，这只很大只哦。还有经典的那个吗？经典的把它咬起来说好吃吗？没有把它咬起来。然后上一代是我把它的肉咬起来，那戏剧动画。哎，可我约好了。他在哪里啊？哦，在旁边而已，很近很近。哎，我要去找泡芙了。你好，初见安。我的香葱怎么没？哦，你的香葱，我什么都还没看到。会电脑，会电脑。我要来看看这只问号了。等一下，我没有。我突然想到，我现在带猫猫啊！我好好，我走路。在哪里？啊、在哪里？猫猫，它会扩展，就是不让你去打它尾巴。嗯？嗯？嗯？为什么我看到的是？哦，这里哦，啊、哦，它看起来好像变色龙。他想走夫妇电龙之谜，你知道吗？其实他上一代电龙是夫妇之谜，然后他抢第一代电龙是夫妇之谜，他是二代电龙。他看起来很电呢、欸，奥托。啊！水与电的对决。怕冰怕水啊，所以拿爆炉来打他。后加，也是的，只会导电。哦，大姐，哦，好远好远，快快抬过去！快快快快快快，砍多砍几刀！快快快！太高了，妹。没有没有，两把一把而已啊。啊，好痛好痛！啊、哦、啊！啊怎么滚？太诡异了吧！那个屋，那也不是他的大招，就是。看起来不是，哎、欸，至少会往后炸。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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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看我，不要看我。哎、嗯，让我的猫救我！啊啊！呸！被我躲起来了。集体暴毙不至于，但看不懂那一招。哎呦，被击飞！你知道他？在 Double Cross， 你被击飞的话有没有？啊哈！粘到墙上，它还会，哦，会击飞很远，它强制把你排到那个地图的最边缘的地方。哎、欸，我感觉好大！看，我刚好效果没了。哎、欸，我刚好排到，我的猫在吹吹了吹了，啊，回血回血回血。大家回血，电脑电脑电脑，好、哦，一下半血，痛，大招，拍不到，哟，不行，我一直敲不到他，真的没打算让骗手玩游戏哎，啊，好痛。痛爆痛爆！哇！为什么？为什么？晕了晕了晕了！倒了倒了！倒倒倒！原来是晕了。このままじゃ終われない。没有关系的，你第一次看到 OK 的，可以的。嗯。太酷了，太酷了。我的猫，快砸出去！再打一次，打地上。哦哟！
他一说空，对啊，刚刚空哎、欸，我就是一个空，然后他就啊，反手给我一刀，哎、不行这样呢、欸，不能这样呢、欸哦，拿到水域。哦，谢谢谢谢谢谢。喂喂，我妈，妈妈，等下，我的猫要放水晶攻击，它死了它死了它死了，死它死了死它死了它死了，它死了，它还没有死，它没有死，它湿了，它湿了，哦，它湿了，哈哈哈哈哈，你到底在讲什么？我就说它真的湿了，它是湿的没有错啦，我以为它刚才见它，哎哎，靠腰嘞。刚才就超龙，可以可以可以。超龙棍。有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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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下三下三下。尾巴可以断吗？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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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断。它会过来，它跟那个焰虎王是在同一个破坏攻击，断前面而已。对，它会它两只脚的扩散出去，变得只剩一只脚。前提是我要打到。哦，啊，痛！等一下，好刀！哇！啪啪啪！哎、欸，有哎哎、欸欸，我的大第一集！好了好了好了，老袍。OK OK， 我趁着我刃药还在，继续跟他打。哇，刃药没了，哭！过来了，都过来了。来了来了，刷起来刷起来！哎哎，你他就这样走过吗？怎么不打架呢？哎，打了打了！来一点哦，我帮你报仇！啊，错了，帮谁？飞雷了，我帮你报仇。抱歉，都是电。这是很可怕的。OK 啦。我应该是不会自己一个人打电的。不是因为有多强，而是因为我打不到他了。哎、欸，陷阱！猫的陷阱。快、啊，这时候赶快打他！快打他！快打他！趁机多 A 他几枪。无陷阱。他中毒是不是？对吧、啊？无陷阱。他又中雷一伤，我要注意他。你知道晕为什么晕不太了？因为他晕第二次。我来尝试断他尾巴。哎，空了！我一个大第一集，大力的往蝎头上干下去。哦，可以。你看你是要打我头就对了。我的目标不是电龙啊，是你啦。好恐怖啊，这是我啊。天啊，你们这是发生了什么？你这一定是得罪了拿铁。对对对对对对对。哎、欸，空。空空空。我真的砍不到他哎、欸！我也砍不，我都锤不带到他了。啊！有人被电死了！耶、yeah, ！Oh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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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我就问问他可不可以抓？可以，可以抓，可以抓。被龙抓了。
不是古龙，翻飞龙而已。我就觉得他放尾巴那一招的表情真的很靠谱。像那个银雀龙对古龙，银雀龙一定要打死他。啊！可以抓了，可以抓了，拜托，出彩！可以抓，可以抓！我什么时候是？漏到了，漏到了！三号陷阱提供。啊！提供火球！天哪、啊！天哪、啊！提供陷阱，提供陷阱，陷阱多！哇！我一直很想动他尾巴，可是一直挥不到、啊。太难了。这也不算大师的，四文版就大师。我这个赛斯我已经没有攻击点了，你知道吗？大魔好好喝水。他这个赛斯出来，我已经不知道到底该砍他的脚还砍在哪里，因为他脚没有伤害，砍他脚没伤害，我会把头都砍起来。哇，这个是新角色。哦，捷云村的装吗？对对，很捷云村的。有啊，这一代有捷云村的装备。这个帽子就是标准的捷云村吗？哦，那好可爱，那个头，那好好粗细，那个头，那个头好粗细。你要想，你如果拿那个狗龙、山猪，或是红椒头，又更粗细。哦、原来猎人采集是这样采集的吗？没有，我们是直接采集，然后这边直接转换。异界的那一个龙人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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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代的。好像是三代的吧？三代角色回归啊、哦。有什么印象？我觉得他很像世界的那一个。世界的那个直升雪的那个。背中から受けた傷となれば一刻の猶予もありますまい。消えては結び、これが終わりか始まりか。私も微力を尽くしましょう。さあエルガドへ参りましょうか。啊、我来看一下电脑的装备有什么，有什么技能。他推你的，他之前有那种连击对心。哦。请问你家的猫头东西？有什么水生兽的皮呀、啊？那蛮正常的、啊。我的猫打架打到一半跑去挖大便。道具箱又满了，怎么这么快？长距生产电龙，连击三，耐绝三，耐力回复速度急速回复三，强化持续三，利刃三，弹丸绝三。好，哎、欸，我好像有点丑啊。